一直咳嗽怎么办？如恩医生特邀专家张德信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对于一直咳嗽这个情况也要分情况。对于年轻人来讲，大多数人这个咳嗽呢，都是一些咽炎呀，或者说气道的一些分泌物比较多，需要把它咳出来这样的一些问题。对于有些咳嗽比较剧烈的长期的咳嗽，年轻人一定要考虑到像哮喘这类疾病。对于年龄大的人长期的咳嗽，我们一定要考虑到有没有这个慢性的一些疾病，比如说慢性支气管炎，或者一些恶性疾病，比如说肺部肿瘤这样的疾病。所以呢，对于这个长期的咳嗽，我们一定要拍一张片子看一看，或者做个肺功能看一看，看有在形态学或者是功能方面有没有异常，来判断我们怎么去处理。当然了，如果这个咳嗽是由一些慢性病引起的，那么这个咳嗽会加重肺部的一个损害，比如说慢性的支气管炎，随着咳嗽的时间的延长，那么有早期的慢性支气管炎会逐渐演变为肺气肿，甚至肺心病、心衰一系列的问题。对于年轻人来讲，比如说哮喘，如果不及早的干预的话，也会由这个哮喘逐渐演变成气道不可逆的这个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心衰这些相应的疾病。